本分局林姓员警于本月15日晚间，非因公前往本市仁爱区游女陪侍之不妥善场所，案经警局督察科本分局获报后，当场查获。基隆市安南桥派出所彭俩公吴关警林回酒，佫无要立钱，所以林吴关警洪讲，那是白食白啉，而且佫嫌人店头的小姐无够水，服务者是气甲规气出来检举。酒店的负责人讲，一般来店内消费的人客拢会坐满两点半钟，要唔过细林的关键，定定五到十分钟就立钱要走，而且过了边调工来店内，要唔过煞无消费，颠倒走去楼顶的酒店，或是照无面子。当兵改讲唔通过安尼，无甲你检举，想袂到关键竟然讲，阿无我即马要退去，我无你惊啦。过几工啊又过来，伊才气甲出来检举，讲其他同行嘛捌检举这个关键。确认林员曾多次涉足不妥当场所，违纪属实，予以加重记过两次，并列为教育辅导对象，加强管考。督察科接到报案，就开始调查，发现细林的关键，洪讲是白食白啉，迄天是消费3000元，因过两工后又去清消，并无讲无搭。进一步追查发现，讲伊常常家己去酒店消费，自今年一月开始都个别消费记录，所以拜日有处罚，记过两遍，列作教育辅导对象，加强辅导。有关键走去咧啉回酒，真正是拍歹警方的名声。民视新闻，吉隆报道。